我现在来到哪里呢？我来到了辽国，那也就是老挝，因为当地人都称它为老挝。那这边呢是一座非常辽阔的一个湖，叫做南儿湖。那这个湖呢大概有400平方公里那么大，而且呢这个岛上啊，这个湖上呢大大小小呢有300多座的小岛，所以景色非常的迷人。然后呢来过的人都说这里啊根本就是一个人间天堂。那我们现在呢乘坐这一艘小船呢，在这个湖边慢慢慢慢的欣赏。那很快的太阳就要下山了，那待会呢我们就看着这个太阳徐徐的西下。这个南儿湖它原本是一大片的原始森林和山峰，但后来就发展成为了大水库，成为了老挝最大的人工湖。那这也造成所有的树林和山峰啊，一大半的都浸在或者树立在这个湖底下，而露出水面的这个山头啊，就变成了一座一座的小岛，所以就成为了千岛湖。那还有一些参天古树，那它的这个树梢冒出水面啊，就像是一只只插入水中的木桩，非常的壮观。这里是辽国，也是当地人称为老挝的国家，而这个呢就是著名的南儿湖。那这个南儿湖呢坐落在万象到万龙的中间，包括一些少数民族呢都是住在这些岛上。根据曾经来过这个湖上旅游的朋友说，他们来了半天，有些来了一天，他们说这个湖啊可媲美中国的千岛湖。是辽国，我们也称它为老挝。那这个湖呢叫做南儿湖，这个湖好大好大，总共有400平方公里。那这个湖上呢大大小小呢总共有300座小岛，而有些岛上呢是有人住的，但有些岛上呢却是没人住的。我们今天乘着这个小船呢，只是在一个小区稍微看一下。时间如果允许的话，比如说有半天，甚至有一天的时间，那可以好好的体会一下。那希望以后还有机会呢，跟家人、跟朋友一起到来。